糖醋排骨家常做法，这样做的糖醋排骨，大人孩子都特别爱吃。全部技巧在视频里，本视频会详细讲解它的制作过程。大家好，欢迎走进嘉义美食，今天做糖醋排骨，祝大家龙年大吉。糖醋排骨是非常有特色的家常菜肴，尤其是孩子们特别爱吃。今天就把它的详细做法分享给大家，非常的简单，家常菜做法。我们这里像这样的排骨卖到了15块钱一斤，你们那里贵吗？我们首先把买回来的排骨用清水浸泡一下，泡去多余的血水，这样做出来的排骨没有太大的腥味。看一下这一点排骨买了25块钱的。我们平时在家做糖醋排骨怎么做既简单又好吃呢？今天就把它的家常菜做法详细的分享给大家。这个排骨好像买多了，做2顿吃吧，一顿吃不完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把排骨经过出水处理。排骨出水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一定要冷水下锅出水，让水的温度慢慢升高，才能把排骨当中的血水激发出来。等水完全烧开以后，我们需要把上面的浮沫打掉，这是排骨腥味的主要来源。一定要把它打掉，不要，然后把它沥干水分，把它捞在提前准备好的温开水中。这里不要放冷水，一定要放温开水，把它清洗干净就可以了。这样烧出来的排骨口感鲜嫩，不发柴。随后沥干水分就可以了。这里需要大家帮忙点赞、收藏、转发一下，非常感谢。烧糖醋排骨调味其实也非常的简单，我们往锅里面倒了一点点食辣油。烧这个糖醋排骨的时候，我们需要熬一点点糖色，这样做出来的糖醋排骨颜色特别的好看。我们放入1勺白糖，家里有冰糖的朋友可以放冰糖，口味更佳。随后我们开入最小火，把糖熬至完全融化。看一下，就熬至这样的枣红色就可以了，就这样。然后我们倒入排骨，迅速的把它翻炒均匀。倒入提前准备好的生姜葱，我们说这个巴里巴里，这个香味巴里出来，继续把它翻炒均匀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倒入适量开水，这个开水的高度呢，以漫过排骨为宜。然后呢，我们加入少许的老抽调个色，老抽不需要太多，1小勺的生抽，一点点盐就可以了，入个底味。烧糖醋排骨的时候是不需要放鸡精味精东西的，我们只需要加入2大勺白糖，因为它是酸甜口的嘛，所以我们的白糖就要多加一点。然后呢，加入2大勺香醋。糖醋排骨的调味是不是很简单？等它完全烧开以后，我们盖上锅盖，改弱小火，在这里继续炖制个半小时左右，排骨即可完全成熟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打开锅盖，真的太香了。现在的排骨基本上已经完全成熟了。随后呢，我们需要开大火。随后呢，我们进行最后一步非常重要的环节——大火收汁。这一步非常的重要，关系到糖醋排骨的最终口感和颜色。其实多数的红烧类菜肴，我们是建议最后大火收汁的，这样做更加的入味，颜色也比较好看。烧这个糖醋排骨是不需要放生粉勾芡的，把它汤汁收干就可以了。饭店称之为自然芡。看锅中的汤汁越来越少。看一下锅中的汤汁已变得很粘稠，我们再把它翻炒均匀。最后呢，我们需要淋一点明油在里面，增加排骨的亮度。锅中留有少许汤汁就可以了，这样烧出来的排骨非常的香。把它翻炒均匀即可出锅，起锅装盘。最后呢，我们撒入小葱花，给它点缀一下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一下嘉业美食厨房，在江苏祝您全家安康，我们明天见。